欢迎收看《上届关心地方的婚礼新闻》。下礼拜日就是圣诞节了，为了活动者也来感受这节的气氛，西湖乡杨钓社区即将安排老师教大家用纸黏土做出一系列圣诞节风格作品。中辈用无同款色彩黏土做出这圣诞老人的模样，过程中也训练手部甲脑部的活动能力。大家在老师的指导之下，用纸黏土一步一步来捏出圣诞老人。后礼拜日就是圣诞节，为了让社区长者嘛来感受到节日气氛，西湖乡油条社区这天是邀请老师教大家用纸黏土做出有圣诞节风格的作品。有真侪长者拢是第一摆来接受到纸黏土，是拢算甲相当的欢喜。今仔来做红的圣诞老公公啦，啊，都足好耍的啦。安怎好耍？啊，都安尼捏安捏捏好耍啊。迄个村长有这个迄个吼，即来举办即老人会，互个遮老岁仔有一个快乐，啊来遮较新鲜，会当度过这时间。今仔都来做做圣诞老公公诶，吼，都咱就讲规定来遮立遮，啊新鲜食遮红包。在钓奖的啊！老师表示，中家伫耍纸黏土的时阵，就亲像囡仔共款，用上简单的物件，就会当得到上深刻的快乐和趣味。今天我们来做的，这是一个圣诞老公公，因为圣诞节快要到了，所以呢，让长辈呢体验一下圣诞节的这个气氛哦。啊，大家人吼会当利用这个手作呢，然后恢复他的童趣，因为这是咱囡仔的时阵吼，咧爱做的物件。咱即马长辈嘛是会当来和囡仔同款吼，做这个来一起同乐。透过纸黏土的课程，除了让长辈感受到圣诞节的文化，嘛让因伫创作的过程当中，活动手部和头壳，训练协调的能力，嘛减慢失智和失灵的速度。那咱这做黏土吼，就是会当让长辈有一个视觉加触觉的迄、那个。诶，活动，安尼伊个头壳吼也愈来愈好吼，因为咱手咧动的时阵吼，头壳就连贯着头壳，安尼就较袂老化吼，啊，所以大家拢欢喜在遐做这个物件吼，啊，做好呢，你就会当加对做这物件有一个观察吼，譬如说你头先唔知影你的鼻呀、鼻、目睭、鼻毛啊伫底吼，啊，但是你一改做了，你就感觉讲，你就会对这些物件吼，加做有一个信心。社区安排多元课程，都是要丰富长辈的生活。借着纸黏土这款有创意、阁会当训练头壳的活动，嘛，让长者有更加新鲜、趣味的体验。记者林宏碧采访报道。